继续来看台南是举办着抓树插黄仔的观摩会。这个方式是用特殊的农机，先伫个土面顶铺一张纸，然后来插黄仔，就用这张纸来隔离着日头光甲空气，互杂草发袂起来。安尼嘛当来降低着有机农业的成本。 岛南农会甲台南区农改场合作，用纸树布残，利用纸来隔绝空气甲日头，来减少杂草的生长。那我们希望能够利用这个纸膜插秧的技术，能够减少化学农药的使用，并且达到省工的效果。有的农民感觉纸树的成本较悬，不过人工是省真济。不过嘛有农民认为，这比早期种有机的成本是搁较低。铺纸的时阵，阮拢爱用饮水的，水爱甲伊饮无清。 安尼阻隔那个空气，但是这样子的话，那个稻子它根系也长不好。虽然这个方式农友需要给负担纸的钱，不过有部分补贴。一分地超多3800的那个纸息，那超过的2000块呢，就由政府还有农会来做补贴。岛南农会所到来的扩大规划，欢迎有兴趣的农民来咨询。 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